在开始闭幕式啊，首先啊，要来甲大家讲，大家福气啦！我哪会甲大家讲，大家福气？有个人无即个观念，咱即台火车要行，伊都无去坐着，所以我事先甲大家恭喜，因为过去班毕业。都会使参加咱台湾民政府对外活动，大家爱了解，服装都代表精神，咱的服装啊，是现在我穿的安尼，但是爱搁一顶帽啊！这帽啊，咱办公厅遐有咧卖，甲徽章，秘书长早起啊，大家讲啊，因为过去班毕业了后，那咱台湾民政府有啥物活动，去国外，你会使来参加。拢有即个资格，若无经过高级干毕业的歹势，袂使参加。所以大家回去都要准备即个服装。早起秘书长讲，伊稍啊穿较朴啦吼，咱去买就是正乌的啦，吼，即正乌的，规身拢正乌的。歪鞋子啊！就是爱穿白外套子，领带啊，咱若去日本啊，中央会送予大家领带，即个领带啊，我参加四年啊，为第一届、第二届、第三届、第四届。我都去日本四次，就是咱主席都伫日本啊，伊拢送咱一条迄个银色嘅领带，吼、哦、所以讲领带你本身现在甲虾米色拢无要紧，但是若是要去日本啊，就统一嘅领带安尼啦，即甲大家报告讲。服装大家先去穿啦，到尾大家要集合啊，要去活动的时啊，咱穿起来出去，拢是代表精神。好、哦，这也甲大家报告吼、哦。过来，咱即马要感谢大家，因为有恁来参加，咱的成功拢。直直接近，头啊，甲你讲，大家拢有这福气，就是咱的眼光拢是足正确的，吼、哦，这应该大家话拢应该会得足清楚。这回啊，特别现在大家拢分一张，这个咱结业书啊，的一个。参考的资料啊，予大家了解一下，因为咱初级班也读过啊，高级班也读过啊，咱即下要来问讲，到底你了解偌济？吼，这就是要予大家来家己，咱即下家己拢免去看啥物，家己咱这也未收啊，我们这个不收回来吼。大家我免莫惊啦吼，免不会收回来，所以讲
你即马提到这個，你照啊安怎？你安尼甲写写咧？啊，确定啊？咱只甲迄个答案啊公布者，啊我阁说明者咧，啊，互大家足了解。啊，这乃是足重要的代志啦，因为咱来遮已经初级班读过啊，高级班读过啊。初级班就是要了解战争化，哦，啊，战争化有两个特点，大家唔知知啊无？啊，初级班的时啊，咱读战争化嘛，啊，战争化有两个，一个流亡政府袂使嘛，哦，啊，过来占领安怎？不能遗传祖先啊，这都是百分之百正确的，所以咱家有可能啊，依照国际法、战争法、旧金山和平条约、台湾关系法，你流亡政府，你都爱出去。现在的现象拢是安尼啦，干那，咱咧有诶讲死老百姓唔知啊尔啦，实际上因拢准备好啊。我啊会摕一挂 PowerPoint 互恁去深入，确实这个情况，吼、哦、啊，这互大家知啊。啊，咱即马无来先来做这个啊，这个，予恁家己安尼脑力震荡，来写这个十二条，予咱来啊，予十分钟，拢袂使讲话，啊，无要收，你亲自家己考看卖咧，啊，家己了后，咱才来分析这个安怎。最重要就是讲，因为美国要来甲咱讲，咱的人民啊，伊想要讲来甲咱调查，啊，调查以后，因内底才要去讨论到底台湾要安怎处理。所以有重要无重要，是啊，足重要的。所以大家一定爱用心。人呐，你若去接受了调查的时啊，你就爱安怎甲讲哦详细。安尼，因为美国政府咧做代志啊，唔是清清菜菜咧，伊拢是经过啊调查过，吼、哦，那个讲民意调查啦，吼、哦，类似安尼，也是伊一个吼。哦咱的情形啊，所以讲，这一定爱予大家了解。啊，咱即马开始啊，十分钟加一点五十，咱才来分析，哦，才来分析，哦，咱是要安怎予大家搁较清楚。咱这个闭幕式啊，足重要的一个啊问题啦。啊，家己看，家己写，吼、哦，啊，卖甲别人参详吼，啊，当然事情啊，家己写，家己看，啊，这无要予大家写名的嘛，啊，无要收回来，吼、哦，啊，大家即马开始思考。
个，咱拜托啊，咱迄个看这个 PowerPoint 吼，先甲打出来，咱的这个测验的 PowerPoint， 和大家有诶咧看网络的人，我知影这个吼，和因我了解这个。啊，那做好啊吼，家己搁看一遍，吼、我看，我来看者，大家应该拢写好啊，大家啊，
智慧我足好嘞，啊，我足悬嘞，大家拢真清楚，拢写好啊。好，咱即马来一条一条来稍啊说明一下。后来大家来看啊 ，PowerPoint 啊，看 PowerPoint。好，第一条是要来确认你是本土台湾人，还是不是本土台湾人？大家讲，拢是本土台湾人。本土台湾人的定义啊，就是以前啊，在1945年9月7日以前来的。迄个时阵是日本政府咧管理台湾啦。第一次世界大战，啊，日本天皇宣布投降，啊，美国啊麦克阿瑟下第一道命令。蒋介石代表联军来这个时阵进来啊，这个时间点啊，就是定在当时这个时间，是不是你的祖先啊还在台湾？如果你是。那个以后来的这个时间点以后来的，那你可以是台湾的居民，并不是台湾公民。哦，台湾公民要做台湾公民，依照我们的台湾啊公民权利法案的规定，就是这样定下来的。所以这个自己要先搞清楚，你是不是本土台湾人，或是你是啊蒋介石那个时段来的，这个啊症结点在这个地方啊。所以如果你啊不是的话啦，就是什么？不是是什么？本土台湾人。像我来讲，我出生的时候，我叫我的父亲叫欧多山，叫我母亲叫卡江。啊，我母亲叫我说呼米哦呼米哦。啊，我是。工长章，文章的文，彦就是日本话叫做 Fumihiko， Fumihiko， 所以我是什么人？当时就是啊，日本台湾人，哦，就是日本人，因为就是也一般现在所说的。真正的本土台湾人就是日本台湾人，哦，这个要先给大家啊知道。那好了，顺便啊介绍我自己了，因为我介绍我了，那个啊没有听过我上课的有没有？请举手一下好了，我还这么多，好，我补充一下哈。那个，你写张文彦 ，Google、雅虎加两个字“张文彦教授”，就可以找到我，我的资料都在里面。因为张文彦也蔡奇阿米啊，哈，很多了。你加两个字就好了。我们的课表里面有我的张文彦嘛，哈，啊。你现在上网就去找，抓我的资料就可以找得到。
加两个字，好啊，这样就蛮清楚的。啊，我都不，因为我在带研究生的时候啦，我都希望他们带笔电来上课。哦，带笔电有一个好处，我上课讲到哪里，你上课去查，啊，不会说啊教授乱讲，啊讲到嘴乱传播，啊都无影无一只，啊你去查嘛吼，资料啊都有，你们去查。好，哦，这个就是告诉啊大家要认识我的，啊如果还要更认识我的话啦。111人力银行去找111人力银行啊，世界华人名人小传张文燕就可以找到我。我从啊出生一直写到我在一所大学的阶段，但是我一所大学结束以后，我还再到 一个大学，啊，他邀请我去当董事，还有兼讲座教授，啊，所以啊，就是等于讲座教授也可以兼董事了，哦，是这样啊。后来去做啊，接了啊院长，啊，当然我在一所是当啊系所主管。啊，这个就是给大家啊大致了解一下。啊，好了，我们再来看第二题。第一题大家清楚了吗？哦，再来哦，你知道你的中华民国的国籍如何取得？啊，一个人你要取得一个国籍，如果你去移民到一个国家里面去，一定是怎么样？先拿什么？居留权嘛，哦，啊，拿居留权以后，经过相当时间没有犯罪，再来办，先是啊效忠国家，同意改变你的国籍，所以必须要本身的意愿啊，要来改变嘛。啊，当然这个大家可能也都不清楚了。大家说，哎，大家来接收以后啦，我们发的那个身份证就写什么？就是每一个都发一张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啊，你们当时初中然后是小学告诉我们说20岁以后就可以是什么 公民，对不对？啊，我现在70几岁了，啊，怎么还是国民？因为他没有我的同意，他就跟我改了嘛，他不敢做了。讲一个不好听的，为什么大家身份证拿出来看看都是国民嘛？因为他是不用合法的手段要求我自己来认定要不要，他没有，他底下一这个是什么？1946年1月12号强迫一道公文。上课有没有看到那一张公文？有嘛吼，大家知道吗？就是一套啊公文告诉我们啊，就是就改为中华民国的啊国籍。为什么？英国、美国3次抗议，加拿大还提出来质疑。啊，他重点说比较我们好管啊，要骗我们，他未来要来管理比较好管，所以创造一些光复节啦。现在有没有光复节？啊，他
骗人的嘛，他所以拍写啦，卖过骗落去啊，所以光复节没有了，这个都是骗的了。他比较好管，你们都是啊回归祖国，你们都是战胜国的啊人民呐、啊。事实上，我们是战败国的人民呢。中华民国来，他是打败仗的，打败仗、哦、跟日本打仗，一直跑到四川里面去躲，打败仗的战胜国、啊、所以叫他来接、啊、他说比较好管、啊、你们都是、啊、回归祖国了、啊、你们都乖乖听话了啊，里面也是战胜国的人民了、啊。啊，二二八事件，哎，回归祖国，大家有人要去跟祖国抗议啊，啊，要去啊游行啊。他那个时候不是把我们本土台湾人不看为是他的。国民了啦，你是战败国，他没有这样喊呐。事实上，世界每个国家、世界各国，哪会无出来发声？大家去思考这个问题哦。如果我们像法轮功在中国一样，他抓去火灾器官。世界有没有出来抗议？世界有抗议哦、啊、他们是他们的国家的人民啊，他说违背人权啊，世界就会抗议啊。去想一想，二二八事件，机关枪架出来，来游行的在那边就开打了，每一个人啊来请愿的啊进来就不放回去了，一个手穿的，一个手穿，那么呢，爸爸长安规关团关的好位落去，这大家唔知知无？事实上，世界话拢知啊呢。世界讲，你们自己说你们是回归祖国，你们是也是战胜国的人民，他自己要怎么处理？法轮功的方式来处理你们，就是这样，他把我们改为啊中华民国的国民。事实上，他们的心态，你们是战败国，你一定要接受命令，不听抓去枪毙，就是这样啊。啊，世界各国要来抗议的话，就是战败国啊。的人民啊，的确那个时段的确我们是战败国啊，因为我们日本大日本帝国战输了，投降了，天皇投降了，所以这一点一定要自己头脑里面要搞清楚、哦、所以要了解、哦啊、我们第二项这一项、哦、第二项这一项，这样清楚了没有、哦、所以说他是强迫的要我们拿他的身份证，他们只要跟美国跟英国讲说我比较好管了、啊哦啊、再来第三，你啊你或你的啊父子辈的哈、哦，父辈子哈、哦，这些是不是自愿成为中华民国？这个一定是不是嘛？我们没有给我们怎么样同意啊？我们的意愿啊，有没有叫我们去宣誓？也没有啊。事实上，你要改变一个国籍，都要效忠啊、哦。这个所以说啊。他不是再来
你的父辈或是祖辈当年有没有更改日本姓姓氏？这个是有的，有的，有的。那个时候有的有，有的没有，好像。对对，因为当时候我们台湾民政府的主席，他姓曾啊，曾宪照，他改到日本去他就是曾根宪照，就是他是这样，变成日本的名字都是四个字的嘛，大字啦，都四个字的，所以有的都会。就会改哦，类似这样的哦，不一定全部都改了。那个时候是准你改，这个是有的哈、普遍呐、这个是普遍有的啊。第五个，你赞成使用国际法和战争法处理二战后的台湾国际地位吗？那当然，这个是赞成啊，这个应当大家都会嘛，再来你是否认为应让本土台湾人参与公开自由投票以公民表决表达台湾人对于台湾及台湾人民主权有自治权那当然我们是这一点啊，我也要说明，等一下我们有一个 PowerPoint 哈，那个美国一直要浑水摸鱼，他不希望真相就 露出来，他只要怎么样，以美国利益嘛，美国你来跟我买武器就好了你们自己来保卫自己那么就是他的利益，美国的利益。那美国的利益里面他在这个地方4月3号，今年的3月30号是什么事情？大事，大家知道吗？太阳花事件，50万人怎么样走出来，世界各地的人也都响应走出来，美国紧张一下，以后如果太阳花的这些的运动一直下来，那以后美国就很难去掌控了。4月3号，美国国务院助理国务卿罗氏，就是管理亚洲事务的助理国务卿罗氏，他发表了要那个报章说罕见的要给台湾自治这个自治就是autonomy，就是要给我们自治，这个自治是缅甸有人的，就是要等于依照国际法、战争法、旧金山和平条约回到天王有台湾所有权，他这个自治也就是等于要我们上面有人的自治，不是独立哦，不是独立，我们绝对不可以说独立，如果独立的话就跟美国战争了，我们独立起来美国不管了，他打战战胜等于战利等于战利品等于战胜的地方台湾是他管辖的所以这个所有权是日本天皇的，我们上课都知道了，所以这个就是说我们在这个地方就是我们
可以用啊这些自由啊投票来表决了，是可以，这个是自治哦，不能说啊来决定我们这个啊主权的问题。可以给你自治，但是我们等于是啊日本联邦，等于跟那个有人问我了，我说我们跟加拿大一样，跟啊纽西兰一样，它是英国啊邦联。哦，那加拿大说它是啊尊重女皇，但是他们国家也是自己啊国家在处理啊，但是还是尊重女皇。啊，我们以后也要尊重天皇，要不然我们每年都到天皇那边去祝寿要做什么啊？这个是这个情况大家就会很清楚哦，这一点大家也要注意哦，可以，但是不是独立哦。如果这个题目啊，如果改为啊有台湾人啊啊这个主权啊那个啊来独立，那是不可以的啊。这个自治，因为美国都已经同意给我们自治，但是我们上面有人，就是日本天皇。我过来啊，你认啊，你自认为你是啊日本台湾人、中国人啊、日本人或其他人，如果其他的选项是什么啊？日本台湾人啊，因为那时候都是日本台湾人嘛，哦，我们是选日本台湾人，哦，来看一下啊，第八个，你是否认为台湾应寻求成为一个独立的国家？刚才讲过了，美国很忌讳，为什么？他如果给你台湾成立一个国家，他就违背了啊国际化、战争化。为什么美国总统啊国务卿一直强调要解决台湾问题是依照国际化解决争端啊？为什么是这样？那因为台湾土地不是自己的，所以大家回想一下，李登辉总统当过13年，他要把它会审，有没有变成一个台湾不是省？他只要形成什么，等于要他来了以后要就地合法嘛，哦，所以不可能。哎，阿扁当又8年，他要申请加入联合国，他要来公投主权，啊，这个怎么讲？那个美国说你是麻烦制造者，有没有？美国说阿扁是麻烦制造者，为什么加起来一个8年，一个13年，一共21年？因为他们都不清楚，搞不清楚。阿扁又这样讲，我不可能，什么人也不可能，因为你在中华民国体制下所产生的人绝对没有办法推翻中华民国。那柯P 很好很不错，但是他的底线是什么？他说他是选的是中华民国的台北市的市长啊，这个大家就很清楚了。这个就是说啊，我们因为中华民国是流亡政府啊，所以啊他们不能成为一个国家嘛，所以我们为什么出去拿的旗帜都写什么说中华台北，有没有？为什么要写台湾就好了，要为什么要写中华台北？你是流亡政府在台北嘛，哦啊，这个所以说我们不可以成立一个国家，但是我们可以
自治啊，我们跟日本天皇就是大日本的台湾啊，我们可以是一个大日本的台湾，跟就是我们是一个等于是一个联盟啊，啊，这个是这样哈。来看第九题，根据你对前次的背景认知，你认为台湾是否应寻求成为日本的一部分？当然是，它是一个邦联嘛，啊，大日本的一个邦联。来，你对这个背景啊，你认为台湾是否寻求成为中国跟中华民国的一部分？这个一定不是嘛，连跟中国啊一点关系都没有啊。那个习近平还没有当总书记的时候啦，去美国回来就要去找天皇，说他要来买台湾跟澎湖啊。天皇说，我们祖先到现在没有在卖东西的，所以不可能，你用战争也不可能拿去啊澎湖台湾这个，所以这个都很清楚啊，都很清楚哦，这个是不是的哦。你最喜欢成为以下的哪一个公民？当然我们是台湾跟日本啊邦联啊哦啊。再来，你最喜欢台湾成为哪一个状况？那日本的邦联国，这样，这个就是说，我们重点来读啊，国际法、战争法跟旧金山和平条约跟台湾关系法，就是都包含在里面。啊，这样如果美国来做问卷调查的时候，你会不会回复？啊，你不仅你现在会啊，你要告诉你的亲戚朋友，回去以后拿这一张纸再给他看看，看他怎么去回答啊。如果他们回答错误，你要跟他们说明这些啊前因后果的关系。那这样有没有问题？啊，感谢大家，大家为台湾做一份功德，我们永久都不可能跟中国有关系的，哦，这个是 永久都不会跟他有什么瓜葛，因为中华民国成立的时候，台湾还是日本管辖，所以因为这个大家应当老一辈子都很清楚嘛，哈。好了，那现在我们就要给大家看看啊，我准备的一些啊 PowerPoint 啊，给大家看一下。那我们当然前面讲过的，我们就带过去啊。第一个就是感谢大家来，我们的成功还更有希望，哦。啊，这个是我们啊，当时候啊报告的新闻。那个我们一月一号那个研游会有没有要来参加？有。来看看，给你意想不到的效果。我为什么这么讲？那个时段啊，都会有发表一些啊比较美国方面要来告诉我们的信息。那个当时啊，蔡英文要选总统的时候，他到美国去，是不是也送一面国旗？大家知道吗？对呀。啊，你们有没有拿到国旗？啊，你们也拿一面国旗啊。
再来，蔡英文去了以后，跟他面谈的人叫他回来，要跟民政府联系，他不愿意啊。原来讲好的哦，他们那边要派六个人来哦，啊，我们这边也六个人要去面谈哦，啊，请他来这边，我们还请他吃中饭，都讲好了，后来说不愿意，理由是什么？他说台独大佬反对了，他不敢来了，好，不来算了。到去三民公园，去高雄，蔡英文讲什么？中华啊，台湾就是中华民国，中华民国就是啊，就是啊，台湾啊，这个啊，不是外来啊政府了，所以美国很生气。告诉秘书长说，蔡英文可以啊80万票输马英九80万票。当时我就讲了，那个就是，当然这个是另外那个阶段啊，秘书长就宣布了啊，的确开票出来是。秘书长还问我呢，问我说看我的想法怎么样，他为什么很奇怪，美国会这么准啊？蔡英文会输80万票啊？我也反问秘书长说，秘书长您告诉我，阿扁在选的时候 美国告诉你说阿扁可以赢3万多票啊，因为上一次总统大选的时候，阿扁也赢啊，也就是赢那这么多票，2000个 CIA 的调查人员都在台湾，以前做的调查就很精准了，啊，现在在做调查。那当然也是很清楚嘛，啊，这个因为我跟秘书长的对话，这个也要给你们知道一下啊，这个就是这样嘛，美国做什么事情都有安排的啦，不会。所以为什么会要来做问卷，大家想一想，为什么未来要做问卷，他想说台湾的人民到底知道了多少啊？因为多是流亡政府的教育啊，流亡政府的思想，报纸电视啊传播都是他们的，那怎么办啊？就是要靠大家了，靠大家，因为就是要这个要告诉人民，所以现在我们在登广告，我们还会再登一次《联合报》啊，《中国时报》，再来啊，《联合晚报》，我们会登。这个就是要告诉大家。因为美国 做事、啊、都是有计划的，他告诉我们这样啊，我们跟着做，那就100%没有问题，我们不会说不接受美国的建议，虽然我们官司打赢他不做不行，但是他们的国内他们也是利益为先啊，有没有什么利益？所以我们台湾民政府会给他什么利益，大家去思考，不可能嘛，大家来上课就要交钱了、哦、因为我自己 去上李登辉国事班的上课的时候，
啊，国四班上课，中午便当也是他们请客啊。哎，我去参加革命实践研究院国民党的受训，差不多将近一个礼拜，吃住都是他们招待啊。为什么？我们要自己付钱来。我们真的没有钱来，大家都是同心，互相捐助啊，来做义工啊，有的有什么自己来帮忙什么。这个就是说，我们的重点是要以后我们的台湾的祖孙能够过得更好，像柯P这种模式，柯P也应当不要出来选了，他也应当过得很好啊，对不对？何必这么忙？大家看看，他不是现在很忙吗？所以都是有一个理想，要使台湾的未来的子孙过得更好，这个就是在创造历史啊，这个是在创造历史，也希望大家一起来创造历史哦。那这个给大家看一下啊，这个纸张也知道，我们只要纸张上课都开幕都练过了嘛，这个是我们的宗旨啦，最重要的是什么呀？为百姓设想啦，这是我们的宗旨，我们一定是为百姓设想。如果不是为百姓设想，就是给国民党去管就好了，给民进党去做就好了。你看民进党选出来的议员多数还赢这么多啊，议员还会跑票啊。在台南市显示出来，民进党就是给人家怀疑，真的给他执政以后，他们也是利益为先。我们是什么？类似像柯P一样，是为百姓设想，这个是我们的宗旨，希望大家记得，一定是这样去做，也是按照这种方式去执行。哦，这个原来他要李前总统，他要什么？他要会审。美国说不可以，变成什么动审，当时他不清楚，现在很清楚了，出来讲话了啊，他说那个马英九啊，不仅主席啊，国民党的主席要辞掉之外，连总统一起辞了，要不然的话啦，阻碍国家进步了。他怎么那么有胆量？他都跟日本天王见过了，报纸什么都不敢写而已啊。为什么92岁了，跑去日本做什么？我们看看这些哈、哦，来去想。然后就叫他辞职、哦、啊，过来这个在哪里？中正大学，中正大学的时候啊，李总统怎么讲？跟年轻人讲呢，说要啊，台湾应彻底终结外来政权。真的，他有这个胆量了，因为他见到日本天王了，
所以回来以后，这个都是他回来的发表的意见哦。因为先回来发表意见，我一直把它整理出来。见了天王以后，日本又派什么？派安倍晋三的经济教父、经济的老师来跟啊我们李总统谈什么？从日本的经验看台湾的未来。他去了，九月份去的，十一月份，这个是十一月份，日本的首相的老师，又是在主管经济的，指导经济的，来跟他谈。怕他这么老了再跑一趟不好意思啊，他干脆他自己来了。你去思考这个问题哦，大家去思考问这个问题啊。哦啊，再来，哦，这个好了，这个扯到其他的了啊，这个也是扯到其他的了。哦，我们再来看看，他去大阪的时候。9月21号到达大阪的时候，因为日本天皇在东京，第一个先到阪去。去大阪的时候，他说什么？日台命运共同体。什么叫做日台命运共同体？大家去想一想，是不是他很清楚了？以前会审就没有办法会掉嘛。啊，这个日本这个是天王的土地啊，啊，你怎么去把它毁掉呢？变成台湾国啊？啊，不可能嘛！他清楚了，所以他说，命运啊，是在啊共同体。啊，到东京的时候，他怎么讲？他说，不能把国家的生存权交啊别人的手里，生存权交到别人的手里。啊，这个是在什么？因为东京是政治经济中心，啊，就是日本一定要怎么样？要按照安倍的方式啊，来修宪，因为安倍啊已经怎么样？已经啊把那个啊就是自卫，他们自卫队啊，只是自卫啊，不能攻击啊，人家亲自了，人家有打了我们才可以自卫而已啊。所以他说这个，把国家的生存权交到别人，就是等于人家先动手，我们才可以还击。所以，啊，他赞扬了、赞同了安倍，他把原来以前的那个众议员啊，他要把他废除这个啊宪法，他没有办法。他当时候要把自卫权拿掉的时候啦，他们啊，众议院啊，都是人反对，所以没有办法。他用行政命令，先下行政命令，把这个自卫权啊，可以啊，人家啊，别的国家深入到我们的领海领空，我们可以用啊来保护自己。来，虽然他没有先开火，我们可以驱除他。可以把他赶走，这用行政命令，哎，行政命令不合法，所以他怎么办？安倍才把他怎么样？众议院全部怎么样？重选解散众议院有没有？刚刚选过对不对？
你看他真的是有一步一步醒过来以后，现在已经达到他认为可以修改他们的宪法超过三分之二。这个都美国在指导呢，他一直贬值，使他们财力有，使日本的经济更活络啊。以后说这样了，我们台湾请你来管理了。琉球的谋士，琉球也美军占领嘛，后来交给谁呀？交给日本嘛，叫日本付钱嘛。啊，我们台湾民政府没有钱啊，他这样的话可能会引用琉球的谋士，由日本付钱，日本来经营啊。日本我们跟天皇都去四次了呢，每年都去呢，我们这个国旗可以进去天皇呢，我们这个国旗都进去啊，其他的旗子都不能进哦，只有这个旗子能够进啊。天皇也很清楚啦，所以可以看看我们的网路哈，我们这次去都有照出来哈。类似，你看这边有写了安倍的经济教父啊，滨田红一有没有？刚刚那个是滨田红一，哎，就是这个啊，两个对谈啊，对话啊，他说与台湾啊，与日本的经验。看台湾的未来啊，类似这些都很清楚哈，这是给大家看看。好了，看现在回头来了，这个整个我们未来的国际局势是这样的走向。现在来看，流亡政府有没有准备要绕跑？哦，啊，这个就是什么？国防部签哪里？啊，大家去用想一想，啊，为什么国防部没有保护总统府啊？啊，这个不是你们的啊，你一定要绕跑啊！啊，所以先搬好势，较袂遐绕开啦。一宣布以后，较袂遐绕开啦。知影，拢知影，先煞一下。安尼大家毋知清楚啊？哦，啊，这毋是我咧讲啊。啊，这在讲啊，哦，啊，过来，哦，这人有的人都唔知啊。这自由啊广场呢，啊，这一个记者的报道啊，伊讲啥？这是啥物人呢？金，啊，都讲马金体制，金是在美国当大使。代表嘛吼，啊两年呢，回来甲讲啥？甲讲，大船离港了呢。啊，啥物叫做？我细汉的时，大家正欢喜啊，讲大船入港，美国来美元载面粉啊，载牛奶来啊，啊，大家唔正欢喜的，对不？啊，即卖哪会讲安尼？大家去思考啊。啊，这也不是我乱讲的啊，上网去查 啊，对啊，离港啊，无哦，我讲，伊讲离港啊，我讲，咱迄阵细汉的时，讲大船入港啊，对无？啊，即卖是大船离港啊，离开港口啊，啊，这就是，去思考吼，这一连串。大家都去想啊，好啊，这不是我黑白讲吼，啊，联合国是啊，讲玩阴的啦，伊为着这个做啥，侠报吼，伊伫连，因为伊安怎，要去甲日本买，日本伊，习近平见到天皇讲，阮即马中国经济较好过啊。啊，想要来甲你买台湾甲平湖，啊，
伊讲啊，歹势，阮祖先都无咧卖物件咧，吼啊，所以就转去啊。啊，伊则咧是讲要安怎来卖台湾较好势，合法的，啊，无就为联合国啊。伊甲遮小朋友讲，世界头百几国，一百头啊四十几国，甲小朋友讲，因为你若同意讲中国有法度收回这个台湾吼，啊，你若同意啊，我甲恁盖一条高速公路伫恁土地上，啊，遮小朋友大家买啊，大家难买，台湾甲我无关系啊，啊你。中国要出钱来甲世界这个小朋友讲，我甲你盖一条高速公路，啊，盖一条啊高速铁路，吼，啊，我甲你完成，啊，你甲赞成这者，甲当者，伊那尼好唔好？哎，啊，这个小朋友，大家若讲好，是唔是安尼？啊，台湾甲我也无关系啊，啊，实际上也是安尼，按着。家在有发现到，吼、哦，啊，这就是讲有发现到，讲唔只讲，这报纸写来讲原因的呢，迄唔是我创造的啊，吼、哦，迄会使去上网去查吼，哦，啊，就是原因有足侪种的吼，流氓政府啊，足侪拢原因的呢，因拢会爱玩迄个要做啥，迄个用邪。邪教的方式啊，是邪魔的方式，弄一下谤符啊啦、伪符啊啦，遐乌白布嘞。这大家有啊，所以讲爱知啊吼。我头拄啊讲过啊，这个讲太阳花发生的时，伊才赶紧出来讲。所以咱的报纸《苹果日报》讲用罕见啊，讲要给台湾自治啊。这个自治是什么？有。人啊，这个啊，我都啊，这个农民啊，就是爱有人呢，明天有人，就是有天皇啦。安尼大家就足清楚啊，哦，啊，这乃是讲，伊这吼、哦、太依赖中国吼、哦、啊，这个啊，台湾会变成，所以讲，马英九一直要签啊，一直要划回去啊，啊，美国啊，愈紧张啊，迄阵啊。美国派检察副总察检长来，伊要来加痛讲，看讲，哎、欸，你们民政府怎么进度这么慢？我们都等不及了。今天啊，四千个要未搞啊，怎么会这么慢？咱伫遮，我不变四年啊嘞，啊都要未搞啊，啊你奈那么慢？啊！伊也走去流氓政府这边啊！流氓政府讲，较慢愈好，我按个家己买武器，啊！你这资料阁送转去，我要买家己买。啊！起码奥巴马唔才阁转去呐。啊！所以拜托大家两件代志，转去紧去招一挂较哩少年呢。靠专业来上课，安尼好唔好？好。搁一点，赶紧来办身份证。身份证伊若敢规定啊，讲41万张，啊，咱即马有啦，有伫伫进步啦，吼、哦。所以，爱拜托大家。这就是讲自己要来创造历史，就是这个时阵才有啦。哦，啊，万事拜托哈。过来，这乃是伊用行政命令哦来解除嘛。伊讲集体自卫权呐、啊、要解除，啊，迄、那个参啊。众议院无通过啊，伊怎用行政命令甲解除啦？伊讲足好大个，好啦，甲你甲解散，嘿，啊，伊真啊解除了，那台湾受攻击，伊会使派兵来保护啊。
啊，这大家应该拢看过，看过嘛吼。这就是什么？啊，这上网去看全国法规资料库，这拢是啥？咧废除啥？中华民国要废除这个什么国防部政治作战组织条例，拢条例啦，中华民国的条例拢一直废除啦。啊，刚才总统府就要搬啦，啊，这个要不要废除？可以上网去查，哦，把这个啊写一写网站这个名称写一写打进去，去查就很清楚哈。啊，再来看。足济个啦，直直咧废除啦。吼、哦、啊，这都实在嘛吼、哦。啊，过来吼、哦，这拢咧废除啊。啊，那要更新，我这无阁补充落啦。啊，这是啊，吼、哦，啊，这拢废除啊，废除是毋是要落跑啊？我你讲啊，这哦，这咱袂使，有时候吼、哦，你现在要伊咧管呢，你不爱教，伊就甲你罚啊，啊甲你安怎，你都无法度伊，吼、哦、啊，所以咱甲讲，我们是战败国的子民，我们不可能是效忠这个流亡政府。你不可以叫我们去当兵，因为美国讲，那个恐怖分子有三个条件，第一个不是国家，哦，你们法院判流亡政府不是国家，有啊无？哦，有武器。流亡政府也有武器，武器都一个花，一个，迄、那个叫做啊，人叫做车连白，迄个花啊，哦。再来，征兵，恐怖分子，美国下的定义有三条，刚好流亡政府都有，我们一抗议，所以。他也接受了。那有这样的说，不要给你征兵，做免钱的，啊，几千块啊，来做免钱的，他也不要给你征兵。现在才改什么？募兵。因为你没有权利叫我们去当兵啊，因为当时候叫我们去当兵，每天都在啊喊皇宫，皇宫，皇宫大陆去！啊，大家我那个有时候拢啊咧爱唱这个歌，我大家拢足清楚的啊。啊，这么讲唔是啦，两相好啦，底下咧啉红酒啦，啊，真正他较歹去啊，头脑错乱，真的是。好啦，啊，这给大家知吼，这拢第二届嘛吼，啊，这大家看到，哦，啊这。吼、哦，足济咧，啊，大家上网去看去了解啦，吼、哦，啊，足济咧，上网吼、哦，咱迄个上网去看。我今晚要讲这吼、哦，美国甲中国拢讲好啊，伊讲，若要甲因流亡政府收起来时，因只爱要走个代去，有会惊到啊？陈科比有严啊无严？以前流亡政府拢上班，可能反正八点上班，八点半才到啊，无要紧的款。哦，啊，若五点下班，头四点半遐就准备要离，嘿，要离啊吼，类似安尼啦吼。啊，即马唔是呢，伊七点半伊都要开会安尼。哦啊、所以这就不一样了、啊、他们这一定我们来秘书长有说吗？
讲咱若来，咱若是甲科比安怎共款的方向嘛吼，一定目标干要做好尔嘛。啊，所以这拢是啥？一定要彻底嘛。吼、哦、啊，所以美国甲中国拢讲好，后来讲遮互恁大啦，平潭这个所在互恁大啦。啊，平潭那边。伊要开很大，你讲你若唔办一个平台很大吼，台湾那甲讲美军进来以后，宣布由台湾民政府阻挡，啊，因这人会惊，会走啊，诶，有诶，甲你走去东北去，有诶走去啊河南去，有诶走去啊桂林去，有诶走去福建、四川，还是湖北走。加到两百万人，那走走去啊，各位拢去甲你起革命，啊，你就如啥啥呢？伊阵迄边啊咧革命，迄边啊革命，迄边甲革命，啊，伊就如啥啥，啊，所以安怎？啊好，来，这个所在上好，恁较近嘛，恁拢来遮嘛，啊，恁若要直接咧起革命啊，为遮桥炸断。就好啦，恁都互恁倒啊乱都袂紧啊，互恁倒啊去起乱啊袂紧啊，啊我好管理啊，啊唔只愿意这边，啊所以甲公公也接受啊，啊拨一块地互恁来遮，袂有做留到台湾的人有一个出路嘛，哦，啊这是事实上，即马存到咧头，咧。咧通啊！啊，咱来看一个咱这个影片吼、哦，啊，这个平潭开发的情况啊，甲伊即摆咧通船的情况啊，好，大家来参观看卖者好。两岸海上航运有新的航线，从福建平潭岛直接开往台北港的全新客轮，今天上午举行试航，预计在明年初就能够正式通航了。到时候从台北搭船到福州的时间将能够缩短到五个小时以内。在满天彩带跟热闹的鼓声中，航行于台中平潭之间的海峡号客轮庆祝通航满周年。这位福建台商成为幸运儿，海峡号的第十万名旅客。不过在平潭码头的另一边，这艘丽娜轮才是今天的主角，因为随后他将要第一次直接开往台北港。元旦前后啊，这是我们盼望的，希望能够这个时间来开通。我们预计可能会突破30万人次。尺寸比姐妹船海峡号大上一截，全新的丽娜轮不但载客量高达800人，还可以同时运送335辆小汽车。根据业者计算，以这艘船36海里的时速，从台北开到平潭只需要3个小时，再转陆路运输，总计5个小时就可以从台北抵达福建省会福州。越来越便捷的交通，更渴望加强两岸企业对平潭综合实验区的关注。TVBS 新闻李宏、庄志伟，福建采访。好，咱今晚要阁看台啊台商底下受害的情形，吼、哦，来怎样的？来，针对中共在福建平潭设立实验区，福建省长抵台大力推销，并进行非法招商。今天，受害台商在台中发起抗议中共投资诱骗陷阱的大游行，告诉台湾民众，平潭是中共招商引资的又一个火坑。我们今天的透视焦点。黑暗福建，贪官横行，投资福建，死路一条。抗议中共引资伎俩，受害台商周六在台中举办游行，面对中共大力推销平潭实验区，提出各项投资利多。受害台商表示，现在这个平潭说两岸共同设计、共同经营、共同开发，最后共同共享。其实是骗人的，不过是另外一个引军入瓮的新招啊！这个就很摆明的，就是希望把台湾掏空嘛。因为平潭陷，他每次都是画一个大饼，然后设下一个陷阱，然后哦，让我们来到我们这边招商以后，台商一进去以后，他就瓮中捉鳖了，开始宰你们了。现场参与游行的台商也控诉中共黑暗司法，说中国现在的司法根本就是招商引资的诈骗工具。
我们今天最主要来办这个活动，我们也就是要警告台湾人，中共的这些哦，这些伎俩呢、啊，我们已经看透了。中共就是这样，每次就是他如果法律赢你的，哎，他就依法办；法律输你了，他就用抢劫霸占。司法在中国大陆啊，简直只是作为他来诈骗的一个工具，这根本就没用。中国的人民最高人民检察院告诉法务部说，我这个案子不在两岸司法互助范围之内，我把海基会跟海协会签的两岸司法互助拿给他看，这个白纸黑字，赌足罪啊，怎么会没有呢？那法务部说，他们说没有，我也没办法。所以我们这个法务部好像是他的下属单位，他说没有就没有。受害台商接下来将继续在台南、高雄两地游行，要用血泪教训，揭露中共诱骗投资陷阱。新唐人亚太电视邱天喜、赵阳，台湾台中采。我看哈、哦，这个都是很清楚了哈、哦，啊，这我免阁解释了哈、哦，啊，这是要让大家了解哈、哦，是安怎啊？流氓政府伊即马做，吼、哦，啊，伊个算讲负债有17兆，吼、哦。啊，嘿，啊，这要做啥？3年呢，增加4兆呢，啊，百姓来负担呢，啊，这钱拢我别开，干么？什么大建设？拢无啊，哦，这就是要给大家知，哦，啊，这和你讲吼，啊，这我看，咱因为时间上的问题吼。咱这也无必讲吼，咱看这啦，看这咧做啊，淘汰吼。伊这也是讲海军陆战队要，吼、哦、要出，嘿啦。咱遐要阁看一个啊，一个迄、那个，哦，咱这去天龙的时候，参加吼。即去听啊，咱去遐去处理拢遐济人诶，看即个吼，即种哦啊，你看咱诶机啊，你看，诶，好啊，即看日本机尔咧，啊，咱即机我会得你袂吧？哦啊，即就是，即确实咧100%诶代志啊。咱即马要拜托咱的工作人员吼，甲咱放一个迄个后勤司令部啊，裁撤啦，宪兵司令部后勤司令部的裁撤的物件吼，让大家知影这个。嘿，来，咱看卖这个。就在今天，大家要送走2012年了，不过同样要告别的还有联勤司令部以及精简裁并的青辅会、体委会。联勤两天前降下了联勤之旗，而且唱了联勤军歌，大家依依不舍，说这军会上骆驼象征的钟情精神并不改变。降旗，联勤司令部最后一天，联勤之歌这一天最后传唱，官兵难掩不舍。66年来，大家非常努力，永远牢记，我们永远以联勤的一份子为荣为傲。萧剑石拿了骆驼赠画，联勤的军徽，骆驼象征钟情卓朴。尽管编制走入历史，但骆驼精神永远不变。尤其联勤走过66个年头，研发出军方许多创意装备。白饭、麻婆豆腐、调理包，提供野外求生特殊口粮，还有国军最新移动式厨房野战炊事车，蒸煮炒炸2个小时中可以做出4菜1汤1饭，重点是300人份。不止联勤司令部裁并，2012年底个别的政府机关还有体委会、青辅会面临整并。也特别的谢谢各位同志，包括说
总统大家的帮忙，谢谢大家。末代主委陈以贞交棒前还到国民党中常会报告，2012年底体委会、青辅会、联勤等机关完成阶段性任务，走入历史，兑现部会精简支票。TVBS 新闻崔龙群林尚群团报道。啊，这我要补充的吼，伊要未撤职以前吼，先改到后勤司令部。啊，我后勤司令部有甲邀请去审查一个案件，因为我是现在是咱中华民国的做啊公共啊工程委员会的审查委员。啊，我去啊，发现着讲，奇怪，因戴的帽啊，船形帽啊，哪会无迄粒花啦？我甲伊问讲，啊，你哪会无迄粒花？伊讲唔是啊，即卖拢改为啥？阶级啦。伊那两粒梅仔花，伊就夹两粒；一粒无爱花，就夹一粒。迄条咱我甲讲啊，甲讲你即个花就是代表迄个军队啊，啊，恁都袂使有军队啊，唔则讲话军队伫里咧撤销迄个战车啊，伫里咧撤销啊，这个火啊咧撤销，就是安尼。啊，这是我的经验吼，我有去遐去甲审查，因为迄个怎啊后勤部队有弹药的处理的代志吼，的案子，我去遐审查，啊，知影这个信息，所以迄粒火吼。前年白迄个可能，那照规定，应当是删除啊。后来宪兵司令部啊，才看的，这足重要嘛吼。宪兵司令部即将要并入陆军当中，但是在这当中呢，引起为傲的就是宪兵机车连也会被裁撤，但是引起了后备军兵的不满，今天聚集在立法院要求国防部停止整个的裁撤动作。宪兵机车连往往是国庆阅兵最引人注目的队伍，不过在宪兵司令部裁并到陆军后，机车连裁撤，再也见不到宪兵机车队伍的英姿，这可引发国内后备宪兵不满。地军中，以前是宪兵，三军的模范兵，社会的良民，啊，恁吼嫌阮伤歹啦，嫌阮伤歹，要甲阮删掉，后边吼有真济好戏通看，我台南关绝对发动。50台移民车来咱国防部抗争，抗争到底。我不晓得是不是国防部长大概嫌马英九先生的票太多了，啊，把这两个部队消灭掉，那这些票从此以后不要投给马英九。就连宪兵出身的前立委刘文雄都质疑宪兵裁撤将危及元首安全，这可让国防部官员脸色铁青，因为国防部瘦身裁撤宪兵在内的三个司令部早已经箭在弦上。纳入地面部队整合后，人口维持、指挥与任务的功能整体性，固有的传统人口维持、后线组织亦可延续不坠。官员再三保证宪兵裁撤不影响勤务，但是包括总统府卫戍以及元首身边安全都得靠宪兵，贸然裁撤引发的连锁效应，国防部得谨慎面对。东森新闻陈瑞钟家豪台。好，这咱真清楚嘛，就是咧准备拢会撤退啊。啊，过来，咱要金门吼，金门那边特进啊，诶，报道吼，过后大家看一下。